我的新宠物。好吧，其实是刚刚我在地上捡的一个知了，不知道为啥身上黏糊糊的，给它丢了。哎呀，对不起，被贝贝抢走了。但是这个不能让它吃，也不知道为啥身上黏糊糊的，给它夺下来。你给我过来。只要有了吃的，我就不再重要。你这没良心的二货，你给我过来！完了，直接飞走了。你好，贝贝。贝贝。其实我今天只是来抓蚂蚱的，这货也跟过来了。走。每一次出来都忘了，今天带个瓶子，看一下能抓多少。这个路都没办法走了，全被这种狗尾巴草给占据了。这个季节永远是这个扁带钩最多了，而且特别笨。它抓的第一个扁带钩就给你吃了。哎呦，这个小蚂蚁，它居然咬贝贝的脚，然后在这儿偷东西，看一下。走了，继续抓。上次看新闻说有人养蛐蛐儿，一年能赚好几十万，最贵的一只卖到1万多。大家看一下这一只值多少钱？我感觉怎么地也要12000、8000吧。来，吃一下这么贵的蛐蛐儿。完了，这小伙子还没兴趣。贝贝不吃的话，我们就给它封印了，然后给二驴吃。二驴不吃，炸鸡吃；炸鸡不吃，豆芽吃；豆芽不吃，妖鸡吃。总有一个吃的。在我这儿没有高低贵贱之分，都是食物。抓到一只丑八怪，它已经自断大腿，准备逃跑。抓到了一个大的，贝贝吃不吃？看一下收获是不是挺丰富的，一下逮到3个，终于抓了一个比较漂亮一点的，好肥呀！这个发现了2只蝴蝶连在一起的，这不是要2只一起飞，不然的话还飞不起来。挺漂亮的，这个也挺不错的吧？装起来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被这货抢走了，给它吃吧。因为天实在是太热了，所以抓了几个就回来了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大概可能也许是天气太热了，回到家之后全部领盒饭了，就剩一只还在跑，还有一只还在挣扎。走，我们拿去喂二驴。驴大爷什么时候都沉迷在建筑行业，我猜测以前肯定是学建筑工程系的。哎，今天居然吃蚂蚱，可以啊！如果二驴吃的话，今天所有的虫子全部给它吃。再吃一个，你们2个是不是也想吃啊？来，给你一个。哎，放你们2个出来，刚就关了一会儿，就不停的叫，去吧。